前在太阳能产业工作时，发现台湾的民众在能源上的知识与认知有所不足与偏差。那我们希望开发游戏中的积木来让民众了解能源的来源跟去处。我们的积木是以能源为议题。那在现实中，我们会做3个方式。第一个是以教育的方式，我们跟老师进行做合作，那去创造出让相对应的年级的学生可以去用我们的积木了解到课程的部分，那这样可以减少学生在学习上的困难与乏味的问题。第二个是我们设计让它可以在办公室上使用，储能模组可以使用在 USB 相关的元件都可以。那我们让这个东西可以从玩具变成日常生活可以实用的一个道具。第3个，借由购买我们的产品，可以再去让过去这些原版的积木再度利用，或是让小孩可以有更多的时间跟更多的兴趣放在这上面，而不会放在手机上。因为在小时候，家人会买积木给我玩，那时候会觉得说，虽然它可以有很多的创意，但是都不会有动这个动作，所以我希望开发一些动力相关的积木，去跟乐高结合，而不是一个独立的积木。那这样子才能让原本的东西不会变成垃圾。创业过程中，我们遇到了比较大的困难有3个。第一个是因为我们是从教育部 U-Star 创新创业激励竞赛出来的，那对于说资本额的订立，还有要多少资本额，其实我们根本没有一无所知。那其实相关的配套也没有告诉我们，所以我们在于资本的申请贷款的融资的部分，银行也是一直对我们一直拒绝。我们有找专业的人士来协助我们处理这一块。第二，当然是因为时间的不足，在产品开发需要很多的想法、测试、验证，包括再去琢磨它的产品要怎么样让民众觉得有趣，甚至跟能源的教育怎么样让潜移默化的学会能源的教育的知识。第3个困难是因为我们是新创产业，目前来说以知名度不足，导致我们在市场上的销售会有很大的困难，甚至是曝光。所以我们目前在有策略性的规划曝光与知名度的提升。评审会用很严格的方式去了解到底团队需不需要这一个空间，审核过了之后，市府其实提供了很多方便，包括说进驻的合约如何顺利的进行。希望市政府可以提供关于高雄市在地的资讯整合平台，那它可以介绍每一个空间或每一个计划，甚至每一个补助案是什么特色，适用于哪一些团队或是个人。那在营运方面，就是我们会接一些小型的能源系统开发，那与一些游戏相关的产品设计制作，去协助其他的厂商或是产品。那在于开发方面，就是我们是以能源的积木为主题，那我们预计在明年上市。我们心目中的高雄是年轻、活泼、多元与充满生机的地方。那虽然高雄的太阳很大，但这也是高雄的热情。未来我们希望能在高雄发光发热，并且走出国门，发扬在国际之间。那我们希望说，厂商提出来，必须他的计划要符合，就是要有创意、创新的发想。那在商业的模式上面，它后续要能够获利。那另外就是跟高雄的在地连结，那这是我们是特别重视的。那高雄这边或是说我们这个场域能够提供的，应该是说初创企业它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好，比如说一开始它可能有一个题目，但是它并不晓得这个题目能不能被市场化，所以它必须要有一群团队跟一个场域来帮他做技术跟商业的验证。那我们对于这种很 early stage 的这种团队，我们提供的帮忙大概就是这一段。我们就有辅导一个从学校出来的团队，那他是一个机械设计的团队，他们非常的有技术含量。那进来我们这个基地之后呢，我们就希望说，是不是有机会，他可以慢慢的从这样子的专案服务的角色，变成跟客户协同开发的角色，因为这个才是最大的那个利润来源的那一块。他会把他最机密而且最接近市场需求告诉你，那你就可以跟他一起 co-work，
这样子才能够比较能够长长久久。那这个团队呢，其实已经走到第一轮的募资都已经完成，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会帮他协助在资金的部分，因为他已经有非常的明确的募资需求跟未来对接的一个市场了。所以透过刚刚讲的，从客户端的协同合作，然后再获得资金来源，充实自己的体质之后，他其实更有能力去面对未来的市场。那当然在法律或者是财务的问题上面，那我们也可以找到适当的管道来给他们做协助。那我们也会透过对外公开征求的方式，那找到天使基金来给他们做一些的财务上面的支援。那像我们刚刚举办过的创新创业大赛，那我们也是在将近50个团队里面再选出来7个团队。那经过竞赛之后，那由评审委员选出最优秀的3名。当然，在整个的媒合过程里面，这些团队都可以跟我们寻求过来的这些天使基金们能够做一个面对面的媒合。目前高雄市政府针对几个产业设置了我们创新育成中心，那包含在数位内容、体感科技，还有我们智慧创新园区。我们就是锁定的产业包含AI、IoT， 还有区块链以及我们的 FinTech。那我们希望就是有新的 idea 的团队都能够进入在这边，那就由我们市府在引进专业的力量，能够辅导他们，那继续在这个地方深耕发展。在高雄大学读书的时候，我去报名了实习经理人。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会了解了很多新创所需要的一些知识，包括会计、如何找钱，甚至如何找资源。认识了很多的厂商，去协助我完成我现在想要做的事情。未来只要找到对的业师与单位，就能让我们可以更容易的在创业这条路走得更顺利。